要锁那个洞洞。哇，有那么凶？真的？就嚯我那个教你怎么搞得动嘛？真的啊！我骗你干啥子？快跟我来看嘛！等我把花整完了再看。哎呀，洗衣机都烂了，还看你花儿？烂了还吃烂了，烂了做。你洗衣机重要还是你花做的嘛？搞都搞来让我做啊哥。你晓不得给他设点陷阱吗？爸，我屋头成那个好多了，啥把头都不要了呢？好子真的啊，纱布都掉了，哪个不要了？啊，后面的，凹了个大洞那个儿对头。你看，你不是吗？好久了。晓不对，得？我说我翻东西翻到嘞，哎，你不行吗？对头，我们这么大的事情还骗你吧？是你我喽。我熬的累呀，你懂是不是？我有事是我那个嘎。我操！你看嘛，洗衣机凹了个洞洞。那天你回来得了3个了。那天你给我得了3个耗子，还没得完呢。啊！我不走那个车窗还在上面跑老鼠。看车子有个臭味，全是老鼠味儿。那是你们一开始吃东西乱泼才泼点味起来，它不都后渣。你不小心点，我跟你讲实话，你一天那个屋里，你卧室里面到处泼东西，到处就没得吃的，我跟你说，摆个耳朵我去吃了。真的要开玩笑啊！他没得吃的，跑到人家卧室去，他只有我那个耳朵吃很舒服的，把鼻子给你搞去吃啊，耳朵给我搞去吃啊，你能晓得我那是替代的吗？不可能那个耗子是我们找来的噻。啊？哎，耗子又不是我们找来的。你找的肯定是你找的噻，就是你不爱干净。这是你吧？洗衣机哪根糟糕的嘛？那个侧边侧边那胶的多。啊，也是我了。那个啷个跑进去的？我弄去的。上次我爷就是在那个逮了一只耗子，那个铁铁把它拿出去，给它设计了，把外面的把它咬了，对吧？嗯，把它拿出去，走。全是蚊子了，成了拿出去。蚊子铁了。把屋里吃的东西全部讲完了，一样东西不留，把那个菜和冰箱去把菜，不然明天耗子把啷个得行？几万起？我们家还有2只和3只老鼠以上，信不信嘛？不信。已经抓了三只了，最少还有3只。把这一该收拾，一点东西都不能留。我今天好好的抓一下它，今晚上。OK。给它搞一个火腿肠在上面，让它今晚上来吃。来，你手蘸一下。你手上噻。就给它放在这里，然后它就来爬上去，就粘住了。我没吃，那就吃沙发，耗子。它太贵了，老汉儿哥。今晚上肯定能抓住它们，信不信？不信。